你好，我的名是Siti Nur Amlana binti Abdul. 我的书的是 C24A1754. 我的来是 FTKW Sign. 你好，我的名是Siti Maisaroh binti Azmuni，我的学生证 C24A172，我的来自 FTKW 3。你好，晚上好。你好，早上好。你找什么名字？我的名是 Siti Maisaroh，你可以叫我麦。你呢？我的名是 Amy。你是吉兰丹人吗？不是，我是吉隆坡人。你呢？我是沙巴人。真的吗？请问你几岁了？我是21。你呢？我也是21岁。你是几月出生的？我1月出生。你呢？我是在3月出生的。我比你大。是的，请问你的家乡在哪里？我的乡镇哈吉马达黑。你的家乡在哪里？我的家在本恒。对不起，我现有点忙，可以给你的电话号码？可以啊，我的电话号码是02644292，你呢？006-313-9560。谢谢。谢谢，再见。